去结拜代志，提起结拜落去烧，不言不义的太过精啊！大哥必当领绝情，岂不过你有何情啊？二哥啊！我叫骗子甲灌烧酒醉，精神赶到中河边的时阵，大哥就无看啊，平时我故意甲放火无插伊啊。是的，南地说出真情友，情友可关那东巴休啊。